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们现在用原女调降一来学一首谢宜君的新歌，歌名叫做《暖暖比白声》。暖暖比白声，比白有人是说弹二白，二白声。那么原唱者是唱比白，那么我们就尊重原唱者，我们唱比白。因为有版权的关系，我们在录影的时候不能够录卡拉 OK 的字幕进去影片中，这样会侵权，所以我会把歌词写在影片中的说明栏。各位同学可以去影片中的说明栏来看歌词学歌。那么最后我会录整首的伴奏歌曲，供大家来练唱。好，我们从 A 段开始，用歌词一句一句的来学唱。爱我不是，西拉长一点，然后停一下换气。三两句听，听要拉尾音，大概拉3拍。爱我不是三两句听，你的心内看无我，看无我，你的心内看无我，看无我，你的心内看无我。耳边流乱轻的脚步声，耳边流乱轻的脚步声，耳边流乱轻的脚步声。心对寸千里外，心对寸千里外。为何我听着比白声？为何我听着比白声？你的心密莫予我，你的心密莫予我，我若一声喘开，我若一声喘开，我若一声喘开，心内有千针插，
会听。心内有，心内有，千针插会听，千针插会听，千针插会听。心内有，千针插会听。目睭内漣漪影，目睭内漣漪影，目睭内漣漪影。离开你，离开你，离开你，怨天怨天，一言尽啊！一多了一个一哦，一言尽啊！怨天一言尽啊！离开你，怨天一言尽啊！离开你，怨天一言尽啊！离开你，离开你，怨天一言尽啊！好，再来就是 B 段 ，B 段就是重复 A 段一次，那么最后是副歌，副歌是从为何我听到悲悲声开始，到最后的一句离开你，怨天言尽啊！好，整首歌曲结束，各位同学多多的练唱，一定会越唱越好。那么最后我录整首歌曲的伴奏版供大家练唱，谢谢大家。